好，确实，如果说你违规的话，当然是要开罚。但是如果开罚的比例跟你违规的比例，你觉得好像有点不符合原则的话，这民怨真的会炸锅。还记得吗？在去年6月30号的时候，我们的交通新制上路之后，这个计点的方式有一点不太一样。但是呢，好多的民众抗议，甚至呢，包含在去年的12月的时候，还有上百辆的小黄直接开到了凯道前面去跟政府来抗议。当时他们还直接说了，政府是不是带头的违法违宪呢？因为这样子的计点制度，可能让他们已经没有办法再生存下去，所以民怨已经累积了半年多的时间。现在交通部长王国材要退让了吗？最新的说法，他说了，如果是罚款1200元以下的罚单的话，有可能呢未来是不会计点，还有包含过去我们说骑楼是不能违停的，但是现在也说，如果你的骑楼呢是有停车，但是有留一定的空间给这些行人来通行的话，可能你也不算违规，甚至这样的方式呢也不打算来开放民众来检举。但是为什么现在这样子的方式呢？交通部可能会退让，也是因为民怨真的太高了。因为好多人都说了，他们被计点的程度已经是突破了过去的历史新高，甚至呢，包含在整个最新的计点人数当中，已经突破了10倍。尤其呢，在去年的6月30号到去年的12月这段时间呢，全台呢一共有80万人是被计点的，甚至这个数字呢是来到了新高。那么如果说你真的被计点满6点以上的话，其实你可以自费去上一些课程，上完课程之后可以帮你抵消2点。但是就算呢可以抵消2点，最后呢全台还是有高达944人达到了12点，而且最后是被吊扣驾照2个月。甚至如果说你这样子违规长达2年的话，你要直接被吊销驾照，等于对于这些驾驶人来讲，我没有办法再做生意，我连开车都没有办法开车。所以现在交通部决定要退让，准备呢他们希望在这个院会里面呢就可以来调整一下相关的制度，计点的部分是不是还可以再调整。那么之所以这个计点制度会引起大家讨论，还有一个关键是因为过去呢，其实如果说你是被民众检举或者是科技执法，那么因为在科技执法的部分，你不是被警察拦下来说，我检查一下你的这个驾驶人身份是谁，因此呢，过去像是这样子，如果是科技执法的话，你是不会被计点。但是新制上路之后呢，只要你违规，通通都计点。但是如果你今天我不知道我的车主是谁，怎么办？当时呢，这些计点的措施呢，通通都跑到了这个车主身上，所以有些车主非常的无辜，他说我根本就不是驾驶人，我也被计点。如果你有类似的措施的话，其实也建议大家一定要到网络上面有这一个交通违规的转规则专区，在一定时间里面，你可以去申请把这个规则呢给它转到另外一个驾驶人的身上。可是就是因为这么的麻烦，还有这么多的繁琐的事情，所以现在呢，好多驾驶人都在抱怨说，交通部终于要改了。现在确实王国材也已经说出，他们决定了这个计点制度稍微要调整，有错就改是没有错，确实是非常好。但是交通部都说要改了，这些违规驾驶人也记得要改。以上是这节最新。